订阅、点赞、提醒、发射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幸运江一的江一哦。今天呢，哒哒，超级战队的兽电战队强龙者巨大机器人强龙神玩具，一起来玩一下吧。Go go！ 哒哒，箱子里面装有哦，一个非常帅气的爆枪龙，还有剑巨龙，然后是缠脚龙，兽电池，最后是一个。加那还有一份使用说明书，朋友们，那么我们就一起来仔细的看一下吧。朋友们，你们看看，哦，爆枪龙的头真的好大呀！这只爆枪龙呢，应该就是一只暴龙吧？前面呢，鼻子这里有一个像枪口的东西，所以才叫爆枪龙吧？那看这里，如果按住头上方的脚的话，加，它的嘴巴就会张开哦。往这里面呢，放入原包装里的那个兽电池的话呢，就会发出语音音效。脚上呢，长着长长的指甲，然后呢，最后一个就是用来保持身体协调的一条大尾巴，看起来真是又帅气又非常厉害的一头爆枪龙。然后呢，正中间这里有一个黑色的按钮，按下这个按钮的话，哦，就能听到爆枪龙咆哮的声音呢。哦，好厉害的感觉哦。好，接下来是，将，我们来看一下剑巨龙吧。它的背上有一排巨大的骨质板，尾巴也一样，有四根非常尖锐的尖刺。抬起电锯的话呢，就会露出它的头部。接下来这样啊，它张开嘴巴，里面呢就是可以安装兽电池的地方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哒哒，就是缠脚龙了。缠脚龙的话呢，应该是一只三角龙进化来的兽电龙吧。同样的，可以像这样抬起来哦，然后再把它的头部咻拉上去的话呢，同样也可以往嘴巴里安装兽电池哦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将要把兽电池安装进兽电龙玩具里面，看一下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吧。首先呢，第一个爆枪龙，那张开它的嘴巴，然后把兽电池咻伸进去的话，嘎嘎布丁虫，爆枪龙，爆枪龙会这样帅气的介绍自己的名字哦。好，接下来第二个。电锯龙，来，抬起它的电锯，然后张开它的嘴巴，把电池按进去。嗯，哦，朋友们，这个电锯龙好像不支持语音效果，好像只有爆枪龙能发出语音效果啊，让我放进去试试。先试一下电锯龙，会发出声音吗？安装。W零处。剑巨龙哦，会说剑巨龙，果然是有语音效果的呀。好，接下来缠脚龙进去，缠脚龙，缠脚龙，缠脚龙哦，同样也可以发出音效哦。好，每个音效我们都听了一遍了，这三个兽电龙合体组装起来就会变成非常帅气的机器人哦，当然要试一下看看啦，现在就来组装一下看看吧，出发。好，那么江一先给爆枪龙来变身吧。爆枪龙呢是强龙神的身体。好，首先把它的尾巴卸下来。好，朋友们看好了，像这样把它的前肢按下去，接下来把脚向后这样抬上去就可以，一个，好，两个。好，朋友们，按住腿部的黑色按钮的话呢，向下一推就可以弹上去了。接下来呢，就要把身体按下去变成九十度的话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朋友们看好了，把它转过来，佳佳，你们看身体和腿部就完成了哦。最后呢，把腿部像这样拉开的话，佳就会这样分开了哦。接下来呢，露脸，咻，把它翻过去就能看到面部了。好，爆浆龙的变身已经完成了。好，接下来轮到剑巨龙了。剑巨龙上面的骨质板呢是可以拆下来的，拆下来以后呢，把腿部分别一、二按下去，这边也是按下去。接下来呢，要张开它的嘴巴，然后把二号兽电池装进嘴巴里面哦。安好以后，才能把它装在机器人的胳膊上哦。安好以后，看这里胳膊上有一个黑色的洞，对准位置直接插进去。Yep。将像这样组装完成。接下来是缠脚龙，它的变身步骤也是一样，看，把上面这个铲子拉到后面的位置，同样的把它的四只脚按下去就可以了。弄好以后呢，打开它的嘴巴。好，接下来把兽电池按进嘴巴里，然后再把它这样对准位置，用力的把它按进去就可以了。
站，这样的话胳膊也完整了哦。朋友们，这个骨质板呢可以把它变成武器哦，先把它这样拉成一字，然后看这里有一个黑色的小条，把它插入手部的凹槽里面，对准，哟，站，这样的话帅气的武器完成。好，接下来还剩一个尾巴，尾巴部分呢，朋友们看好了，先这样从中间打开，站，里面藏了一个头盔哦，先把头盔拿出来，来给机器人戴上头盔以后，那这个呢，朋友们要装到它的背面哦，站，按进去，组装完毕。好，最后呢，再把它腿部变上白色的长条拉下来，站，这样的话，巨大机器人强龙神完成。哟，那朋友们组装完以后呢，能够听到语音效果，那当然要来听一下啦，看看他会说什么。巨大机器人强龙神。哦，合体变身以后，巨大机器人强龙神说的和刚才完全不一样了。好，朋友们，变身已经完成了，怎么样啊？非常帅气，对不对？江一呢，已经爱上这个帅气又英勇的强龙神了。哟，今天呢，江一拿超级战队的兽电战队强龙者巨大机器人强龙神玩了一下，怎么样？看得开心吗？那么江一呢，今后还会带来更多有趣的视频的。朋友们，拜拜。呼。朋友们，兽电战队以后还会出哪些帅气的玩具呢？江一真的非常的期待哦，江一这就去看看咯，拜拜。